国民小学台语教材第7册第3课。急性的阿明，急性的阿明住隔壁，天若光就直直赶，还未煮熟就摕来食，还未穿的就要骑车。连面腹肚疼，连面弄着壁，练习慢性、急性、活泼。点睛、避暑、大方、好胆、无胆，做伙来造句。若着你若腹肚枵，着先去食饭。还未着我还未开喙。伊就知影我要讲啥。